前中立这边人啊，从那边来的。第五次，我是第一次来这边吃，第一次，第一次。我是屏东人，然后我们上来桃园嘛，这样。我第二次。本地中立人，好几次了吧？夏天都会来。从小就知道这边，朋友介绍的，路过。我的朋友介绍的。因为之前来这边逛街的时候都看到蛮多人在吃，所以就没有进来吃。那这次刚好看到人比较少了，我就进来吃看看。是那个，因为就是同学他们就是有桃园人嘛，然后他们会在 IG 上面就是分享说，就是他们来这边吃冰，然后觉得很好吃，对，然后就有推荐我们来这边吃。爸妈小时候带我们过来吃，然后就一直吃到现在。尤其是他们那个芒果冰，就是可以从那个冰里面吃到他那个芒果那细丝那种，很实在，我觉得好吃的不得了。很好吃，因为那边没有那么多红豆呀、那个牛豆呀、芒果的味道，所以我觉得很特别，很好吃，很新鲜，然后很像古早味。它的味道蛮纯的。然后真材实料，非常好吃，很不错，很不错。我第一次吃这个你们的就是很有名的食物，我就是找我请他介绍中立的食物什么，他说这个是最代表中立，所以我就说我们就来。超好吃啊，然后那个食材就很新鲜，还蛮不错的，绵绵冰很绵啊，超级蘑菇爽，推荐。好吃。当然了，我今天就带了一个外国朋友来吃了，不是吗？是外国的，不是台北。台北的朋友这样。当然，当你介绍会。朋友来中立出差，还会，还会带。推荐。那但是我们有英国的朋友，很抱歉。如果你要求我推荐那个英国的朋友，我就没有这种朋友。这种朋友都是本地人。